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1年8月初3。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50篇16到23节，撒母耳下卷13章13到19节，哥林多前书12章27到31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基督的机体。咱知影绝大部分的人拢袂去伤害家己的身躯，除非有一寡精神状态有问题，或者是讲想袂开的人，伊袂晓疼惜家己讲疼惜家己的身体，基本上差不多是每一个人拢会做的代志啦好像亲像头前讲心态顶悬有问题的人，伊会伤害家己的身体，还是讲伤害家己的骨肉还是讲这个亲人同胞今仔日的经文撒母耳下卷的经文，就是咧伤害家己的小妹的代志。这不但伫伦理上有足大的问题，当然上帝也无允准即种的代志啦咱要倒转来伫今仔日的新约的经文，咧讲到教会同工的关系，就应该参像一个身躯有济济机体共款。这个身躯保罗讲是基督，伊是做头啦伊用安尼来说明就是讲教会内底兄弟姊妹教会内底同工应该就是身体中间的无共款的机体。保罗特别是伫这个哥林多前书12章，伊用规章来说明即种的概念，特别讲到基督徒的信仰性命的品质。伫哥林多前书12章第1节到第3节，伊用圣神的文字来讲到这个有可能的个别的差异。第4节到11节讲到文字有分别，但是是来自一个同一个圣神这是对第1节到第3节演算落来。然后上尾第12节到31节，就咧讲到虽然咱的机体拢有无共款的功能、能力，还是讲无共款的做法，但是拢属于基督。并且保罗特别强调，机体彼此的中间袂当排斥对方，就爱彼此来接纳，来彼此来学乐欣赏。今仔日的经文，哥林多前书12章27节到31节，就进一步讲到教会内底有无共款服侍者迄个恩赐甲能力，无可能大家拢共款。无可能，逐个人拢会当行奇事，也是讲逐个人拢做先知，袂当追求共款拢有迄个医治的气力。教会内底有无共恩赐的人，无共款服侍职务的人，是互相帮衬来完成一个目标。这个目标就是来自同一个圣神，就是为着基督来服侍的。哥林多这个哥罗西书第3章23节到24节，保罗嘛伫遮甲咱讲，无论做啥物，或者是讲话，或者是行事拢得爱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借着伊来感谢父上帝。伫这个23节到24节，拄则迄是17节啦23节到24节，佮进一步甲咱讲，无论做啥物，拢爱对心底做，好那亲像为着主做的，毋是甲人做的。伊讲，因为恁知对主遐要得到基业的赏赐，恁所侍奉的只是主耶稣基督。因为耶稣基督是教会的头，是咱机体的头。无论咱做啥物，一切拢爱伫迄个基督的下指令啦就是讲咱亲像讲咱要做啥物代志，咱的身体就是迄个脑咧下指令，全体身躯的这个机体都爱配合来运作毋是为着家己做的，是为着迄个脑所下的指令。这个脑就是基督。
保罗非常明白来提醒哥林多教会基督徒讲到，我甲今仔日的经文的进前头前这个部分来读一下伊讲文士有分别，圣神却是一位；执事有分别，主却是一位；光灵有分别，上帝是一位。伫正灵的内面运行一切的事。圣神显明伫逐人的心上，是叫人得到利益。这个人得到圣神赏赐伊智慧的言语，迄个人也得到圣神所赏赐伊财物的言语。阁有一个人望到这个圣神所赏赐伊的信心，阁有一个人来得到这圣神赏赐伊医病的运势。阁叫另外一个人会当行奇事。佮叫一个人会当做先知，佮叫一个人会当分辨这个神，佮叫另外一个人讲方言，佮叫另外一个人会当翻方言。这一切拢是因为这个圣神所运行，随家己的意思所分互逐人的。所以伫遮甲咱讲真清楚，因为圣神的关系，逐个人的运势拢无同款。咱有无同款的能力，有无同款的才调，有无同款的运势，但是袂当互相排斥。保罗佮进一步讲，若是说使骹讲我毋是手，所以我无属伫身躯，伊就袂话因为安尼来无属伫这个身躯。说使耳孔讲我毋是目睭，所以我无属伫身躯，伊嘛袂因为安尼就无属伫身躯。若准全身躯拢是目睭，要他会当听，迄个真奇怪啦吼。若规身躯拢是耳孔，要爱身躯伫倒位呢？如今咱上帝对伊家己的意思，将机体安排伫身上，拢是一个机体，身躯是伫倒位，咱就知影吼。头袂当对骹讲，我无需要你。所以保罗佮较进一步，伫22节以后，伊佮安尼来教导伊讲，不但安尼，身上机体掠做软弱的，伊佮较是袂当无减少的吼。身上的机体，咱看做无体面的，愈较需要互伊加上体面。感觉无水的，就爱愈较互伊会当变做水。咱迄种水的机体，自然就无需要装它。是上帝搭配这个身躯，就是要互加倍体面的，互遐个欠缺的机体，免得身上有分别。安尼总是机体爱互相照顾。若是一个机体受苦，所有机体就做伙受苦。若是一个机体得到荣耀，所有的机体就做伙快乐。基本上，这是一个社会福利制度的概念。富裕的人无需要照顾，只有遐欠缺的人才需要。这种的想法，就是亲像主耶稣基督所讲的，破病的人才需要医生。伊要来吊罪人，毋是要来吊义人，因为义人伊无需要。我想咱最近因为武汉肺炎的疫情的关系，咱拢开始伫安排咧注预防针啦，注疫苗。我想真侪兄弟有迄种的体会啦，虽然是住伫遮，结果艰苦伫倒，毋是艰苦伫遮尔，是有可能会发烧，规身躯软无力，规身躯拢艰苦。着爱食退烧药着爱倒咧眠床休困等等的，咱会当体会到保罗所咧讲，一个机体若艰苦，所有的机体着做伙艰苦，即种的教导啦最后，咱来思考即个基督的机体即个概念，嘛确定伫即个圣餐的顶悬。伫西方的传统教会礼仪顶悬，主持圣餐的牧师，伊拢会讲，这是基督的机体，
所以恁着爱来接受英语是讲 This is the body of Christ. Receive the body of Christ. 领受圣餐的人就爱回应阿门，也是讲我相信 I believe， 然后因着领受。若天主教的人，伊就搁为十字架来表达讲，这是正着十字架救恩所领受的。圣礼典就是正着守主的圣餐来领受伊的救恩，彼此分享主为着世间人所牺牲的性命，彼此擘饼，彼此分享，彼此服侍。伫最近真欢喜看到台北中会有真侪教会备办要来实施这个网络的圣餐礼拜。有的教会甚至备办圣餐，互会友来教会分别来领回去。伫体验伫这个疫情的中间，咱甲厝内的人做伙来享受主的救恩，并且用祈祷感恩的心来赢过即届的世纪的瘟疫。好啦，亲像伫出埃及的以色列人共款，伫迄个胎大囝的灾难的中间，因彼此擘饼，靠主的救恩来度过这个难关，来赢过这个瘟疫共款。所以，咱蒙恩得救的基督徒，毋通袂记记，咱拢是基督的肢体，咱需要彼此服侍，彼此相挺，互相扶持，做伙擘饼。咱是为着基督来做。